今天特别来到了这个宜兰、哦嗯、然后头城、嗯、头城算是宜兰的第一城，对、哦、那很幸运的、嗯、我们这一次的这个画展、嗯、我们邀请到了、头城的、算是一个很神奇的人物、嗯哦、那待会我再讲为什么很神奇、嗯哦、那跟美华一认识呢，其实是算在、我搬来宜兰的这样子的一个机缘下、欸哦、然后来跟阿姨认识、嗯哦、那也觉得阿姨非常的热情，然后也很热心、哦、然后对年轻人真的非常的呵护、哦、那所以呢就建立了很深厚的友谊。那其实呢阿姨对我来讲她的人生很特别、哦、那 我所知的阿姨是很早很早就是一个斜杠型的人生、嗯、那怎么说是斜杠型人生呢、哦、因为呢早期我知道阿姨呢白天是在市场、嗯哦、然后呢是在 NG、哦嗯嗯、还有卖鸡这样子的行业、哦、然后也一路这样坚持了好几年、哦嗯、很久很久，一直到近期才退休嘛、哦嗯、然后呢退休后、哦、其实退休前阿姨就已经是所谓的身兼二职啦、啊哦嗯、白天斩鸡、嗯哦、晚上拿画笔、嗯哦、所以呢几乎头城人很多都认识阿姨、哦嗯、那 我觉得这个一定有她很特别的故事在里面、嗯、那阿姨你可以稍微介绍一下小时候的这样子的简单的生命的这样成长的过程吗？因为哈、哦其实我是出生三天就被送到娘家当养女，啊，就小时候就很内向，因为在那种环境下哈，让我感受到很孤独的感觉。有一天我就看人家哈穿皮鞋就很兴趣，说啊，我马进想要来买一双啊鞋啊。当到皮鞋店的时候，那个老板这样子对我说。讲啊，你这世人吼，拢爱去穿，爱、嗯、去穿前拖啊，因为你也看他谁无当买鞋啊、嗯嗯，那就刺激到我的心。嗯、我说，那我一辈子真的要去穿那个布鞋，还有拖鞋嘛？嗯、那我们那时我第一个志愿就是要学服装设计。哦，还有皮鞋、哦，因为我太瘦，又买不到衣服穿，啊、我只有我就想、哦、那我以后、哦、我一定要来学服装设计，就这样子有一个目标，因为我从小就喜欢看书，嗯、所以养成我有写日记的习惯、哦，就把心中的埋怨牢骚我都发泄在日记上，那大概是这样的关系，所以我对我自己的命人生我从来没有说抱怨。后来慢慢的时候，我觉得我到外面走一走去、嗯、我感觉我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就看到外面一些花花草草、嗯、我心情就会很好、哦、那时候我就说、那我可以以后也可以来画，就第一个目标、嗯、就想要第二个目标想要去画画，后来就去学那个啊，学插花、嗯。可是插花有时候会感受到，好可惜哦，它生命太短啦、啊，一个礼拜什么就凋谢了。嗯、那我应该去学那个画画，是，因为头城是个乡下地方啊、嗯，没有办法去找到老师，所以都自己、嗯、自己那时候都。铅笔画就是有一种那种感觉，就很向往说、嗯、啊，以后我一定要走这一条路。对、啊，那也是过了一段时间的时候，等到高职刚毕业没多久的时候，我就看到救国团，宜兰救国团有在招生国画班。哦，那时候我就心中就很有希望说，哎，我也快点去报名。他就在黑板上画一个山，啊，我毛笔在带过去的时候，我就临他的画一个山、嗯。那个老师哈，五个连珠中只有来到我的旁边了、啊哦。他在我的画上哈，添了一船小船。哦，嘿，他就这样给我一个很大的鼓励、嗯。我说，那以后我应该可以画。我回来就开始学毛笔，在家里学，我没有经过老师的、哦。所以一开始都是自学，都是自学，我从来没有嘿。到后来一直想要学的时候，我高职同学哈，他我是想一直想要画国画、嗯，他就介绍我去一个那个素描老师那里，是那时候我就开始学素描，学彩跟油画、嗯，但是我对油画那个味道我不能忍受，哦，就后来就辗转啊，就到
到已经到了参加专家协会，更启蒙就是说我有参加当时的文化推广营，我都要到板桥上课。板桥上课我看到一些作族什么他们都在上课的时候，对对，我心里更希望我能够画，我希望走这一条路，就一个目标祈求。就经过了三四年吧，就遇到我的国画老师了。哦，嘿，就他那时候他不想收随身，因为他说他收随身到时候都走了哈，都没有那份感情留下来。持续的。我就说老师，我不会离开你，就跟老师学，因为那时候我真的很辛苦啊，没有办法把全部的很多投入那个，因为早上三点要起来做生意啊。哦，所以那时候其实。光做生意就是很早很早就起来，对对，三点起来，四点出去，对吧？啊，下午有时候有睡，有时候没有睡呀、啊。是。啊，够要上国画课，礼拜三固定。啊，晚上又参加合唱团啊。哦，这样生活很忙、欸。对，很忙，一天睡不到五小时啊。那时候是因为那个前世讲过嘛，坚持下去啊。我说，既然我坚持走这条路哈，我又不想争名争利，我只是想以后对我精神上一个寄托。哎、嗯、啊，在所有活动以外的时间上，我能够找出我自己喜爱的就好。嗯、所以在头城画了这么久，其实很少人知道我在画画。哦，嘿。等到我开个展以后，啊，还有文创啊，还有华视，因为我在宜兰运动公园展一张作品哈，那、就华视记者刚好来，啊来看到哈，啊那个一个少将哈，他就问说，哎，工笔画现在很少人画，就跟老师在做导览。他说这是我随身画的，啊，因为那一张也是很辛苦画起来，很大张，就这样子啊，走上这一条路是，其实对画画方面，也许是从小就喜欢啦。因为一般呢、啊，现在可能工笔真的是比较不是那么的哈、主流，但是为什么你一路下来都？坚持在这个工笔的这一块、因为我的时间上不允许我一口气就把作品画完、因为我必须 要出去写生、因为工笔它是一层一层的慢慢去染、对我这个生意、做生意又参加所有活动的，我只有这种方式才可以去、就把那一张作品，等到有时候活动回来晚上啊很晚回到家，看到画桌上作品还没，我就眼睛都亮起来，就继续呀、有时候画到天亮没睡觉，就直接去做生意，所以就是对把它有兴趣了，对对，就、然后就不觉得累呀、对对，怎么样的，因为感觉到珍惜呀、找到自己喜欢的不一样，因为南梁所以国画的人比较少，都是西画比较多、因为能够跟老师学也是一个缘分、是那因为在南梁嘛、所以有没有特别就是你观察起来，你觉得在南梁这个地方，为什么你的题材会选这些，跟一般普遍可能选的都是比较大众的、但是我发现你的作品里面，比方说这个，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幅哈，它好像是画这个韩吉哈，对，它有什么样的含义吗？有啊，还是当初你是怎么样会想要画这一幅？因为我一直在往外面去走，我不，人家说哈，像牡丹啦、玫瑰啦，他们就是太高级的哈。可是，在我的经历自己的过程中，是，我认为你不要小看他们也有生命啦。嗯哼，你看覆盖最不起眼的东西，可是那风吹还是天气。不好的时候它干了，可是前世讲过它土地它有它的根啊，它还会再付出新的芽，它会开出美丽的花，那为什么不把它留下来呢？我就这样子想啊，像韩吉也是感觉到说，说你讲韩吉真的它的生命力太强，这让我想到一个古时候的俚语、就是韩吉不怕热头暖、鸡球机械代代传，其实我觉得它跟我们家的这样子就是杜小月这样子的品牌也有一相、
相呼应的感觉。因为其实阿宙那时候一开始也是很辛苦啊，然后就是历经这样子哦，就是他本来就是渔夫嘛，那每年七八月这个台风哦，那也没有办法有收入，所以他就不畏这个环境的艰难，才挑着这个竹担开始去哦，这样子去叫卖这样，然后这样延续了，你看到现在已经这样100多年，对哦，也到了第四代，所以我觉得真的是我觉得这也呼应了这个真的是台湾人或者是这样子的一个生命力的这样子的一种延续，我觉得很感动哎尤其看到这样子的作品，你会觉得它不是只是一个协议，或者是只是一个表面上的含义，它还有它背后想要呼应的这样子的故事。